后边那个，2个微辣的。2个微辣。好，放一起分开。来，第一个来微辣的，来后边的来。一个辣一个微辣，来再后边的来。一个辣一个不辣。不，你要4个吗？我2个。你2个，一个辣一个不辣。不辣一个不辣一个微辣。好了，来您的这个，先给你2个好吗？都要微辣的。啊？有没有那里边钱？我找过了。找过了是吧？2个，一个辣一个不辣啊。来，先来不辣的，先来。来，等一下，后边来微辣的，趁热吃啊！来，您来，2个不辣的先给您好吗2个要芝士，2个不要芝士。 ？2个要芝士的，要辣不要？微辣。微辣，2个要芝士的微辣。啊，一共30，对，那个等下一锅，放一起分开。分开2个微辣的，正常的啊。后边2个不要芝士的，我给你加一个蛋啊。好吧，好。45元。来喝。不是，这要排一下队这边。啊，排着呢，好了，没问题。3份15俩的，就是要6个吗？对。3份15俩的，差2个，来8个，来后边的，来。2个。先别急，2个，10个来2个到您这儿。稍等一下啊，我清理一下啊，这边有一点点脏喽。对，往后稍来点哦。啊？前面还有这些，在后边要排下队哦。天津银行收款好。元。啊，你在这儿进来，因为我不知，你现在是我不知道，我可能会略过啊，很快的，5分钟，可以有1个人在这儿，另外1个人想买东西是吧？因为人比较多。等一下啊，清理一下。这里。